我这么大历史上第一次看见啊，长安街是所有的中国人不让走，必须得绕道。我们现在已经绕到北京站口了，而且自行车不让走，可以电动车走。我以为卡扎菲来了，从来也没这么严的管制，也能管不知道什么人来了，哪儿都不许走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北京站那儿，还是让我们右侧拐，绝对不让直行和左拐。哎呀，长安街就前侧门大街已经乱成粥了，你想想这么多车都不准直穿天长安街。其实如果刚刚现在只有黑人可以走，可以电动车走。天了哟，酒店都要找烧来过哟，哎呀，这哈人。哎呀，要爆了吧，这是哈人。酒店，哎呀，好大的烟子，好大的火飘进出来。我让我看，先看到烟子，咱就一直的，哦，那样儿白，还在干啥子哦？哎呀，烧得太鸡巴大，也没人照的哦，赶紧全部烧垮呀！你看酒店，哎呀，太鸡巴吓人，好大的火，哎呀，消防车没得，火灾都行，啥了的，这都行得起哦。好鸡巴大的火！酒店的火灾，7月17日傍晚，四川自贡市九鼎百货大楼突发大火，现场火势凶猛，数十人被困。此次事故至少造成16人遇难。网传的多段视频显示，现场浓烟滚滚，一楼能看到明火在熊熊燃烧，整栋大楼被浓烟包围着，升腾起数十米高，有多人在窗口、顶楼处等待逃生机会。据大风新闻报道，一名目击者说，17日傍晚6点左右，他下班步行回家，路过九鼎百货大楼楼下时，突然闻到一股浓烟味，抬头一看，楼顶上冒出浓烟，烟雾越来越大，从里面冲出来的人称有数十人被困。有人见状马上报警。7月17日晚，李先生告诉界面新闻，他姑妈的儿子今年34岁，在九鼎百货大厦5楼的一家台球馆上班。家人听说起火后，马上给他打电话，但没有打通。目前家人很着急，无法确定表哥是否遇难。跟表哥一起在台球馆的，还有表哥上1年级的儿子。正值暑假期间，孩子经常去爸爸上班的这家台球馆待着。一名自贡本地女士表示，九鼎百货大楼在几年前停业了，仅部分楼层还有商铺或小公司经营。九鼎百货大楼地下1层有一家超市，5层有一家台球馆叫盛世台球，6层有一家电影院和茶餐厅，10层有一家舞蹈室，商场里还有电脑售后维修店和棋牌室。据报道，一名获救者描述，当日下午6点左右，他突然听见求救声，看见大楼浓烟滚滚，他和同事迅速跑上天台避难，最后他和约有20多人一起获救。据四川自贡市官方通报称，7月17日18时11分，自贡市消防部门接到报警称，自贡市高新区丹桂大街九鼎百货大楼起火，起火建筑共14层，群楼1、4、5、6层发现火点，内部呈立体燃烧状态。通报还称，18日凌晨3时救援结束，火灾造成16人遇难。此次火灾事故由施工作业引发，官方称受伤人员得到妥善救治，但没有通报具体受伤人数。由于中共惯于隐瞒灾情，现场实际情况或更为严重。你们看他没穿好看了，你们还在问人家共同的共同都看到。哎呀，我的妈，那个人呢？那个人是跟着搞死的，我的妈，那个人照打，那个人照打，那个人跑哪了？我的妈，那个人跑到这儿，
吃的那个甜的，我的天，好不赢的。里头还有一个几个人呢。嗨。燕子是管子坪的树全部下来的。你不要你打击看我发的朋友圈，你看嘛，好这个图。那还有人还在个地皮，还在搞。那不走不了这里。啊，还在呗，没得问题。那边人娘在的。那还没有，还没搞到电影案子没提起吧？我那这有电影案子。电影案子那边报。那娃开太快了，7月17号早上，马上9点。啊哈子，现场烧死。我没得法了，没得法了，没法了，已经有5点钱了。我下午两点半。哎，我们。哦，日妈着了，着了，着了，真的凶，着急。现场。哎。哦，日妈，就得等。靠玻璃，靠玻璃。哪个人？着了，着了，我日你妈！我日你的妈，现场！哎呦，你看看哦，这个车子自动着火了！着火了，着火了！自动着火了！在新城方向小区里，新城方向五里桥，自动着火。没有。离远一点，快点。怎么回事？没有。哎呀，这个喷的都没有用，怎么回事呢？你看好大的烟啊！小丽，问。现在你看在我们小区里，这个车子这样喷都喷不到吸烟。哇，好大的烟啊！天哪，这灭不熄。这看着好吓人。累的我花了，钱我花了呗。县龙卷风哦，还严重。屋顶都刮掉了，我天！龙卷风把树全刮倒了，我天哪！全刮倒了，这龙卷风刮的。
干嘛嘞？孩子死了，儿子。你扫地一个月多少钱？七百块钱，不罚七百块钱，他不罚哦。年岁的钱还都过着没罚。去年的钱还没罚嘞。去年的钱还差好个月些的。你得天天扫地，天天扫。我两三天扫。天天扫。嗯。几点扫到几点？早晨七点半。到下午上上午的十一点半，下午还扫呗？下午两点半到七点半，干的时间咱也不短。哎呦，大热天的，咱这个扫地怪不容易了，你天天干呗是？天天上班。哎，要是下雨了，下雨下雪了？下雨都家都下不起，都就脚上班，清路都。清路出来扫扫。那你吃饭了？吃饭回家吃去。吃饭个人吃个人。你多大年纪了，大爷？你看着我呢。75。76了。77了。77。孩子干啥嘞？啊？孩子干嘛嘞？孩子死了，儿子。哎呦，咋回事啊？去年的12月22日。哦。他死了呢。哎，冻死了，家里没人管，他娘又有病，他娘是那个，脑血栓，家里没人管他，冻死了，吃不好。哎呦，他抽风，他又抽风，别摔的这里一下，这一下子，摔的都连两个眼都糊上了，但那都不会走路了。哎呦，你后来也不吃也不喝，我伺候不了他了，哪个不回来他。我扫街去回来，他死了。哎呦，那天你没在家，在外边扫地嘞？哎，扫地了，他都死了。家里，这天锁他家里，关他家里。他是腊月24日。哦。属虎的。哟。五十将过他的生，他都死了。50岁过生。哎呦，真可惜，真可惜。52死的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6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9蒸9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9蒸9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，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